네, 현재大家平安。平安。咱平凡心，三个来敬拜上帝。
着仰望上帝，我也顾要称赞伊，因为伊是我的拯救者，我的上帝。万军的统帅上主甲咱同在，雅各的上帝做咱的要塞。三个的吟诗阿罗上帝，圣诗41首，圣诗41首，请来，以马内利，救赎以色列正经儿，因受牵线，失志伤心，夜头望圣囝降临，欢喜，以马内利，以色列人主要复临。来，起立，三个来吟。
人徛伫三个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使徒圣经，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十仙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拉多人来受苦，顶一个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复活，上天搭坐伫全能的父上帝大屏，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共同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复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咱来掀开启用文第12，启用文第12，1019页，也就是诗篇40篇。启用文12，咱三个来交托。我耐心听候上主。伊对死亡的寒天，对土堆中甲我牵起来。伊教我吟新的诗，唱歌学乐咱的上帝。专心敬靠上主的人，真有福气。伊无拜偶像。上主，我的上帝啊，你有为阮成就多奇事，你为阮安排计划遐尼多。祭司甲礼物你无爱，你有开我的耳孔通听。你对我的指示拢记伫落来，我的上帝啊，你的旨意我欢喜听从。同心压头来祈祷，至圣的天父，阮感谢你，伫感恩节期，阮用欢喜感恩的心，感谢主你丰丰富富的恩典，赏赐阮大家，互阮大家一切平安顺利。检查阮有拄着身体病痛、忧伤痛苦、信心软弱的时，总是主你的听，永远甲阮伫在，引率阮，带领阮行过一切坎坷黑暗的道路。圣诞节前的大降节，是阮基督徒伫一年当中上欢喜，也是上无用的时期。教会布置圣诞歌的练习。教会大清扫，各种庆祝活动的练习，邀请亲人朋友参加关怀弱势等等，各项事工拢需要阮大家同心合力来完成。伫大降节的第一个主日，阮点着第一支紫色的蜡烛，是代表期待希望。阮来敬圣听候基督过来，也互阮即时会当反省家己日常生活言行举止，甲对主你的信心。感谢主，互阮台湾这个国家会当得到世界杯棒球赛金牌，互国际世界搁一摆看见台湾，搁一摆团结台湾人的心，互阮看见只要团结合作，各尽本分，全力打拼，就会当得到胜利。感谢主，这是阮同心兄弟谦卑顺服伫你面前，安静心领受对天而来的教示。求主看顾，互讲的听的平平得到主你的祝福。祈祷感谢阿罗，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赞美请圣歌弟。
咱感谢圣国队用诗歌带咱来学习上帝，享受上帝的话记载伫圣经马可福音13章24节到37节。马可福音13章24到37，和合本68，汉语本57，现代中文译本80。马可福音13章24节，咱来看，我来读。当迄个日，迄个患难的了后，日要黑暗，月无出伊的光，天对天加落，伫天里的上要震动。迄时要看见人子用大权能甲阳光，伫云中临到。迄时伊要找伊的天使。对四方，组织伊所敬的百姓，对地极到天边。恁着学无法过像即个比喻，当鸡卵休发的时，就知夏天近啦。安尼，恁看遮的事，就知是近到门口啦。我实在甲恁讲，即世代也袂过去。到遮个代志拢成，天地要废无，我的话袂废无。若是论迄日迄时，人毋知，伫天里的天使也毋知，囝也毋知，独独爸知伊。着谨慎警醒来祈祷，因为你毋知迄个期是甚物时阵，亲像一人离开伊的家。去出外，将权交代伊的奴仆，有派工互别人做，各吩咐各门的着张持，所以恁着张持，因为恁毋知恁的主啥物时要来，或是日暗，或是半暝，或是假期，或是天光早。行了伊忽然来，恁拄着恁得困。我所甲恁讲的，也甲众人讲，着张持。以上原做话诚侪咱的帮衬。讲到今早起牧师所要讲的题目是洞察时机，咱详细来听。各位兄弟，大家平安。咱到伫12月份，就是咱爱备办心，也备办咱的教会来过圣诞节。所以伫今仔日是咱抬杠节的第一主日，咱点到第一个蜡烛。讲到点蜡烛，咱就想象一个情景，就是咱伫暗暝的时阵，咱伫遐等待日出。日出的时阵，是一个连续的过程。你看到天渐渐光，渐渐光，你就知影要天光啊，要天光啊。然后咧，到伫一个你可能你等待中间，但是毋知影啥物时阵，咱若去过阿里山看日出，咱就知影迄个光是马上就光，但是即个大光进前，即个光是点慢慢啊愈来愈光。就亲像咱点蜡烛，一个蜡烛、两个蜡烛、三个蜡烛、四个蜡烛，到最后圣诞节，这就是咱等待即个
算做咱等待备办新过圣诞节的心情，但咱莫袂记即，咱即个世界毋是完全，咱即个世界毋是无缺点，咱即个世界也有真侪不公不义的事。咱伫等待的中间，咱爱想讲，咱除了等待，除了伫遐看以外，咱要怎样成做一个基督徒？所以咱等待上帝的关联。上帝的公义和平降临伫世间，但是即个等待中间，即就是咱今仔日咱圣经信息分享的中间，咱爱思考的一个真重要的问题：等待的意义是啥物？所以伫今仔日圣经信息分享以前，咱先做伙压头来祈祷。充满慈悲疼痛、大权能的主上帝，愿感谢你。感谢你，手术，互阮即间奉你的名建立的教会，互阮会当做伙来敬拜你。邀阮伫每一个早起，阮拢享受着你所手术阮的一天。但是主啊，阮伫今仔日太降节的第一主日，主啊，恳求上帝你的圣神亲自帮助阮。帮助阮会当备办心，备办阮的教会来过圣诞节，但是更较重要的，求助你的圣神，亲自将你的话，互阮知，互阮知影你爱阮是怎样来做，阮才会当下伫主你的旨意，互阮会当掠着你所呼召阮所爱做的，互你的旨意伫遮，主啊！阮伫今仔日讲道的时间的大声，阮做伙祈祷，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落去下这，伫日常生活中间，咱离开，咱无可能无等待排队的机会。尤其即马网络真死行，若对一间店有人讲好食，第二天就会排队排啊真长，人讲排队名店。但是咱坐车，咱伫车头坐车，车站伫遐等车班要来，也是咱去病院挂号了后，伫遐等看诊。25号。先生，你是27号，再等一等。看病嘛爱等。咱去超级市场买物件，算小嘛是爱排队。甚至咱去出外的时阵，咱要去便所、公共厕所，有常常伫观光的景点，嘛是有真侪人去排队。等待是咱生活中间真重要的一部分。虽然讲大部分的人拢无欢喜来等待，因为咱拢望讲愈紧愈好，愈紧愈好，上好每一间餐厅就亲像麦当劳共款，3分钟菜就爱出来。但是咱知影，这是无可能事事拢亲像咱所期待的共款。就像多多所讲的，可能。咱中间有兄弟会感觉咱活伫黑暗的中间，即个光明相信要来，也是伫病痛的中间会想讲上帝啊，你到底你的旨意是啥物？甚至有时阵你会想讲啊，伫病痛的中间，上帝啊，你哪无爱接我去？上帝啊，我无爱等啊！咱大家拢无介意等待。但是等待是咱生活中间袂当来避免的一项事。所以咧，伫排队的时阵，伫等待的中间，其实人会当做一款社会观察。咱观察每一个排队的人，因是怎样用啥物心态，用啥物反应，用啥物方法来
面对一个等待。有个人伫遐真紧张，虽然讲明明排队排真长，紧张起来囥，嘛袂较紧啦。有人是真紧张，有人无耐心伫遐发脾气，但是有个人却会当伫等待排队的中间，轻松自在伫遐安静伫遐等。但是有个人咧，排队就排队，煞变啊麻痹，无啥物期待，反正就是安尼，等就会到。所以你也无啥物伫遐发呆、等待。咱人无共款的人，用无共款的方式来面对等待这项事。咱若去外县市，安尼四界走，咱就知影看到即个册包色真奇怪的高中查某囡仔，你若知影，就知影这是高雄啊，高雄翕的高雄女中啦，伊的册包迄个色真好认，迄个佫有迄个字，来即摆敢有改我毋知，这叫做排队等待是生活的一部分，当然即个情景即摆真少啊啦伫台北，因为咱即个附近的捷运站可能有即款即个公车牌，佫有排队，但即摆愈来愈少啊，真侪人拢坐捷运，袂伫路边安尼排规排伫遐等，有个人伫遐看册，有个人咧伫遐毋知咧看啥物，可能看对面敢有缘投啊少年兄。但是每一个人，咱就即摆图，互咱知影，每一个人用无共款的心情伫遐等待。有个人借着等待排队、等公车的机会，甲好朋友伫遐开讲。有个人迄其中嘛有人伫遐摕一本册伫遐读，伫遐背英文单字，可能等下要考试。有个人咧伫遐，伫遐。看到对面有人咧翕相，伫遐对面的人咧笑，无共款的心态来等待。今仔日开始就是抬杠节，抬杠节是一个连续一个月的教会祭期。抬杠节的信息真重要的一个意义，抬杠节真重要的意义。一个真重要的信息的一个重点，就是期待甲备办，等待甲备办。亲像耶稣敢是甲咱讲，咱爱大声求伊的国甲伊的义，大声求伊的国甲伊的义。伊的国就是上帝的权能。上帝的掌权，上帝的义是啥物？是一个上帝看做好，是一个咱对伫圣经道理，咱知影是正确的事，正确的方法，正确的代志。咱大声求伊的国甲伊的义。耶稣也一直教导伊的门徒，也是教导咱，人爱大声求伊的国甲伊的义。咱期待耶稣再临，耶稣再临的即个圣经信息，重点就是亲像拄仔所讲的，无错，咱有上帝甲咱做伙伫地，上帝圣神守护咱，有智慧。有行动力，咱有上帝的道理伫咱的心中，但是总是即个世界毋是完美的，总是即个世界有不公不义，总是即个世界甚至伫咱的生活中间有艰苦遇痛，但是即个耶稣再临
的即个圣经信息，是甲咱讲，咱犹原是活伫即个暗暝的中间，但是咱甲其他的人活伫暗暝的中间无共款，因为咱有信仰，咱知影暗暝了后一定有光明，因为日头总是会出来，日头总是会出来。愈暗的暗暝，愈深的半暝，就代表讲咱离天光的时刻哪来哪近。当然，世界咱活伫即个世间，无论如何，太阳一样，明天会从东边升起。但是基督徒，咱有信仰，咱面对暗暝的心态、态度，咱就用无共款的态度来看。所以抬杠节为什么是一年中间遐尼重要的节期？抬杠节为什么遐尼重要？有第一主日、第二主日、第三主日、第四主日，伊当然即马咱拢将第四抬杠节主日甲圣诞节做伙伫一个主日内底，因为咱即马无阁有12月25号放假，所以大部分的教会12月24已经无特别的圣诞暝的礼拜，大部分教会。以前较早期，甚至24号暗时有礼拜，然后25号咧也有哦。会记你牧师细汉的时阵是安尼庆祝。当然，咱即马政府政策改变，25号、12月2号、5号无阁放假，但是咱伫抬杠节的中间，咱犹原莫袂记住，咱是爱期待耶稣再临，就是上帝完全的掌权。耶稣圣囝耶稣，上帝道成肉体的耶稣，要成做世上万王的王，万主的主，就是才会咱看做不公不义、悲伤、痛苦的这一切，上帝的一变来带来光明。所以，咱讲抬杠节是咧备办圣诞节，等待圣诞节。咱所备办的，不只是圣诞节庆祝的活动，也是咱喺想讲圣诞节礼物要安怎送。当然，这是真重要，这真重要。但是，咱更较爱为着耶稣的再临，就是上帝完全的掌权，上帝完全的掌权，这个黑暗变做光明，这个世上的不公不义，上帝用伊的方法来互这个世界成做地上的天国，互上帝的旨意得成。咱为着这个愿望、这个期待，咱备办咱的性命，咱也备办咱这片土地来迎接伊。这个相片是代表讲咱教会有照规矩来。咱看一下，咱感谢咱教会遮的同工的辛劳，真认真去备办。落去下这，拄则讲到每一个人有无共款的方式伫遐等待。伫咱基督徒的中间也是，伫咱兄弟姊妹的中间，可能咱每一个人有每一个人的个性。
但是讲到等待，咱若对伫今仔日所读的圣经经文较顶一段，咱就知影为什么耶稣会警戒伊的门徒，讲伫等待上帝的日的过程中间，会有假先知，会有人出来讲，基督伫遮，伫遮，这就是面对着人伫等待的过程中间，会伫遐不安，会伫遐烦恼，咱讲焦虑、操烦，咱应该拢有经验。伫手术房外口等待的家属，明明知影这个手术找的阁是上好的医生，咱知影病院即间病院手术房的器材是上好的，甚至是一个普通的手术，但是咱伫手术房外口等待的迄个心情。有的家属会安怎？伫遐行来行去，伫遐真烦恼、真紧张。有的人会伫遐非常的不安，甚至对伫手术房出来的人，也是要入去手术房的人，也是伫遐行来行过的医护人员，若看到穿制服的，就只有条讲，即摆是安怎？即摆是安怎？搁要等偌久？啊，为什么讲3点钟？啊，即摆咧已经3点半钟啊！哦，这是较严重的啊。有时阵根本就半点钟就好。但是讲为什么啊？哪会即摆1点钟啊？是发生什么代志？等待，人伫等待的中间，真容易变啊操烦，伫遐不安，伫遐烦恼。所以，咱若看到今仔日咱所读的圣经经文的前一段14节到23节，咱就体会到，自古以来，人拢是安尼，人的烦恼、人的操烦、人的不安，表现伫赶紧要知影上帝到底临在亲自掌权，到底是啥物时阵？搁爱等偌久？都爱等偌久？所以咧，有人会伫遐真注意观察大自然。哇，最近地动较侪，有的基督徒会讲：哇，热死啊，热死啊！啊，看到战争，伫世界有战争，甚至以色列。即个现代的以色列国，甲伊的厝边伫遐战争，就遐讲哇，热死啊！基督要来啊！人会出对烦恼，出对不安，想要真赶紧找到真确实、精确来预测所要发生即个事的时间。即款等待所产生的操烦，世世代代拢伫基督徒的中间一直出现。咱在座应该全部拢有经历过1990几年迄当阵，接近2000年的进前几冬，敢是迄当阵？无论基督徒、非基督徒，拢有即款的烦恼、即款的不安。其实每一个时代，拢会有出现即款册，亲像1994年出现倒一本册，1995闰8月，啊，然后基督徒嘛伫遐读的，嘛伫遐讲哦，圣经就是安尼啊。甚至迄当阵，咱若搁会记起30年前，敢是有基督徒伫遐三招移民贝里斯，啊，真侪人财产清清的移民去贝里斯，
迄当阵30年前，其实贝里斯迄当阵，生活品质阁真离台湾差真远。当然即马袂歹啦，但是30年前真侪人安尼倾家荡产，也是接近2000年的时阵，有一群人伫倒位？伫美国的德州遐 ，Garland 即个所在，因讲 Garland G-A-R-L-A-N-D 是 Godland。G-O-D-L-A-N-D， 这若捌英文的人会伫遐害头，但是迄当阵真正就有人伫遐传，讲迄是上帝祝福应允的土地，所以咧，佫是应允互台湾人，佫是应允互迄几间教会的人，讲咱着财产卖去遐大，也是共款，后来产生真大的问题。每一个时代过几冬，也是过几十冬、十几冬，就会有即款的起笑的行为，开始就有册、影片，也是甚至出名的报道家，伫遐宣传讲已经掌握到耶稣再临的时间。为什么拢会安尼？过几冬哇，无实现啊！就伫遐有一款讲法，讲为什么会延啊？这是安怎？为什么会安尼？因为等待的中间，真侪人会因为烦恼不安，就伫遐疾病乱投医。甚至即款过头伫遐，因为等待、期待耶稣再临的迄款的超凡不安的中间，甚至会互人失去了对现代即个所在、即个时代的真实的感受。进前也有嘛，大家财产清清的，然后咧搬去倒位？西安山，迄上早的时阵，然后咧，因发现讲袂当安尼，所以因迄个新约教派对无？伊嘛开始伫逐所在设立教会。但一开始咧，因大家是组织去西安，因所讲的西安山。搁后来是因为李登辉总统本身是基督徒。较替因开路，较疏导因。若无对无？即个1980几年的时阵，即个新约教派四过伫遐抗议讲，即个政府甲因打压，咱讲应该拢会记起迄个时代。但是咧，当因放弃一切，组织一个所在，伫遐等待耶稣再临，因煞失去了即个社会的关怀。因变做甚至切断甲社会的关系，变成失去了对现代即个所在的真实的感受，煞变做与世隔绝。即款过头伫迄款等待基督再临的即款的超凡不安的中间。互人无办法伫即个时刻、即个所在，伫生活中间，会当因为甲上帝的关系来得到欢喜甲感动，也会失去了真侪伫即个所在、即个时刻，为着主来服侍，为着伫即个世界来实践信仰的机会。另外一款等待是啥物？另外一款等待就是人伫等待的中间，啥物拢无爱去想，发呆度日。伊排队就伫遐发呆，甚至咧连手机仔摕出来拢平淡，手机仔摕出来，至少会当看一寡新闻，佫会当看一寡吸收新知识，但是因袂晓，伊伫遐发呆。啥物代志拢莫做，伊无错，因了解，等待是生活的一部分，反正要排队。伊嘛知影讲这是袂当避免爱等待，但是因放弃了期待，放弃了愿望。有侪基督徒敢毋是也安尼？
因讲耶稣在临，上帝掌权，上帝旨意伫正伫地上，亲像一天里。对因来讲，这是18天外的代志，因会事不关己，舞照跳，马照跑，甚至伊会将这个有关基督徒上重要的5望这项事，上帝掌权，上帝国降临，上帝旨意伫正，这因拢讲啊，这是讲尔啦，这话口号尔啦。即款基督徒无错有信用，但是咧，好亲像敢若想讲安尼死了后，甲耶稣面对面，这是未来的吼，这未来的代志，毋免即马烦恼。然后变做完全无期待，也袂期待讲上帝旨意伫正，袂期待讲即马会不公不义，上帝权能会当赢过这一切，会互即个世界成做上帝旨意伫正的世界。这叫做冷漠。冷漠的基督徒真容易互啥物？互现实的事所面对的事来绑牢的，到后来只是为着现实生活去拍拼。上关心的事就是股票今仔日佫起偌济，也是股票若落要安怎？也是每个月要缴的账单到底要缴偌济？也是讲备办先讲假期咧，放假咧，是要去日本，还是要伫台湾环岛？即款的生命，互现实所占满，看袂到未来，是追求了心灵啊，追求了物质。但是咧，心灵空虚，追求着物质，但是心灵空虚。即款对耶稣所应允咱基督徒的一切非常冷漠的态度，是会互人放弃对未来的期待。实际上也因为安尼，煞完全无望。但是咧，其实咱也看过，搁较侪的基督徒是安怎？就亲像真侪人咧，伊知影建设性运用咱排队的时间，将咱等待的时间，成做一个建设性的时间。亲像有白白伫遐等待，有个人咧伫遐办公，有个人伫遐办公，有个人至少摕一本册伫遐读。加减读几页，嘛是有读。有个人摕手机啊，伫遐至少世界发生啥物代志嘛，爱加减知。活的所在发生啥物代志，也爱去关心。这是建设性的运用。亲像排队的人，无共款的心态，无共款的方式去运用。等待的时间，这就亲像今仔日咱经文中间所记载，耶稣用譬如所教导咱基督徒的，就是咱爱做忠心的奴仆，来等待主耶稣的再临，做忠心的奴仆。马可福音14章34节到37节。所记在耶稣的譬喻中间，这个主人离开伊的家以前，将厝内一切的代志，拢交代予伊的奴仆。奴仆所受的命令，就是爱将厝内面的代志，拢
做好，然后等待主人转来。所以咧，厝人的萝卜爱等的是啥物？敢是伫遐计算讲主人啥物时阵转来，然后咧，伊转来以前，我伫遐假讲我真认真，敢是安尼？伫遐计算主人转来的时阵，也是计算讲啊，后礼拜才转来，安尼我先佚佗3-4天。主人转来进前，我较来做就好。结果咧，常往往拢是安尼，亲像学生囡仔，放假的时阵，想讲放假1个月搁早啦，这作业咧，休假前较来做就好。结果到伫休假开学前1天，伫遐作业写袂了，伫遐流目屎，伫遐也是伫遐紧张烦恼，讲明仔载要安怎？咱做上帝的奴仆，咱基督徒拢是上帝的奴仆。咱伫厝里等待主人转来，咱的任务，咱爱关心的，毋是伫遐计算主人啥物时阵转来，互咱会当伫遐无非，互咱伫遐做表面，只要主人转来以前做好就好，毋是。奴仆的任务，伫即个譬如内底甲咱讲的，咱做上帝奴仆的任务，就是将主人交代的工作做好，然后咧，咱伫遐耐心听候，将主人交代的工作做好，然后耐心听候。咱每一个基督徒，就是爱管理好、经营好，咱的上帝交代互咱的工作，甲互咱的使命，然后咱等待上帝的公义，等待上帝的权能显现，就是安尼，咱来运用咱的时间甲心力，咱会当甲咱周围的人分享。耶稣要掌权的大好消息，甲咱周围的人分享，讲就算即马是黑暗，但是上帝的权能就亲像黑暗中间要出来的日头同款，日头总是会光。虽然讲暗暝的等待，有时阵真孤单，有时阵难免会操烦。甚至有时阵会痛苦，耶稣基督要搁掌权，上帝的公义、疼痛总是会来，所以咱爱付出行动，咱关心照顾着咱社会中间需要关怀的人。当然，咱在大声对咱兄弟姊妹中间来做起。咱用搁较济的关心，咱用搁较实际的行动，咱将咱所领受的使命，对咱家己做起，对简单的做起，对细项的做起，咱用耐心来听候。听候上帝亲自带来改变。就遐这，每一年伫备办过圣诞节的抬杠节期中间，其实咱基督徒，咱透过咱的礼拜，咱透过咱礼拜中间所吟的诗歌，礼拜中间。所读的圣经，透过咱的学乐感谢，透过咱的祈祷，其实咱拢经验着，咱拢看到耶稣基督要再临，
咱拢经历着即款的愿望，所以伫圣诞节进前，咱真无闲伫遐备办过节。咱伫即款过节的气氛中间，咱基督徒，咱搁较爱看到咱四周围的人因所欠缺的，咱爱付出行动来关怀，咱搁该通过甲咱所传所讲，咱的行动来分享上帝的听，甲伊的赦免的大好消息。咱做伙仰头来祈祷，充满大权能、慈悲、稳定疼痛的主上帝，主啊，你是信实的主宰。你所应允的，拢会成，因为阮对伫圣经的记载，阮对伫阮过去所行的路中间，阮知影，就算阮行过死荫的山谷，你也甲阮同在，你也指点阮头前的路安怎行，互阮会当。每一遍拄着困难，每一遍面对着危机，阮拢平安通过。感谢你保守阮、带领阮。但是主啊，阮爱承认，有时阵阮伫等待的中间，我伫等待你的关联显现的过程中，阮也会不安。阮也会操烦，甚至阮因为操烦来受气。搁较侪的时阵，阮煞变成冷淡。但是主啊，你互阮知影，阮爱亲像你的圣囝耶稣所讲的譬如中间。当主人离开前，交代伊的奴仆爱管理好家内的事，奴仆就爱做好，然后耐心等待。亲像安尼，主啊，也恳求上帝你的圣神时刻提醒阮，你是掌管这一切的，你是掌管世界的。你也有你的旨意，虽然讲有时阵阮毋知你的旨意到底是怎样，但是你爱阮，等待你的旨意伫正。你的圣神也催逼阮，伫等待过程的中间，你爱阮，用你所收拾阮的恩赐，你收拾阮听的快乐，阮转换成做行动。阮关心着阮四周围发生的事，阮也彼此相关怀，彼此相扶持，用即款的见证，互阮四周围的人会当平平体验着你的大权能，你的慈悲疼痛。主啊，恳求上帝你带领阮，即段备办圣诞节的筹备。甲备办心，也时刻互阮会当充满愿望来等待你的旨意伫正，你的权能显现。阮的祈祷是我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咱感谢牧师带来互咱真好的信息，应答上帝的话。咱撒迦利亚圣诗547首，求主带我甲你同行，谦顺服侍人类路途，互我和你有力通担一切着磨艰苦艰难困苦。570 547咱起嚟撒迦利亚。
请坐。即时咱要来奉献，咱请渔阳执事甲民兵执事。你还是大家平安。咱来掀开咱的报告。咱来报告事项第一，本主日开始，为期3个主日是咱大港节期，兄弟姊妹着备办心迎接耶稣圣诞节。第二，下主日礼拜后要召开中集会，请咱全体中集出席。第三，需要教会定制的2025年的月历，兄弟姊妹会当伫礼拜后，伫咱招待到遐来摕一户一份。第四，每礼拜五暗时7点半，咱教会有早间祈祷会，主题经文是圣约圣经加勒泰书，请教会兄弟踊跃来参加。第五，需要探访，或是愿意开放家庭来举行家庭礼拜的兄弟姊妹，请咱来甲牧师或者是咱中职来讲，依例来安排。第六，后礼拜第二个主日的讲题甲着经节，咱家己来看。咱教会聚会活动，主日礼拜是早起10点。圣歌队练习是早起8点45，拜三有泡茶分享，下晡2点半。拜五有早间祈祷会，暗时7点半。拜六操会班，咱一个月有一摆，早起10点。后礼拜祈祷的讲节经文，以及咱顶礼拜出席甲奉献，请咱家己来看。然后毋着，咱用过节来敬请。圣港的事项，今仔日的招待是邦师上加春英姐，插花是张老师，清扫是燕庆姐。后礼拜讲道是姚牧师，书会是舞咏执事，书琴是莫顺娘，领是我本人。书献是民兵执事、秋梅执事，招待是友来兄谢忠姐。插花是秋妹执事，清扫是夏波姐。咱来看即礼拜的经句。迄时，伊要找伊的天使，对四方组织伊所敬的百姓，
对地极到天边。马可福音13章27节，来。自己所敬百姓，对地极到天边。迄时，伊要找伊的天使，对四方自己，伊所敬的百姓，对地极到天边。他差遣他的选民从四方，从地极直到天边，都招聚了。马可福音13章17节。后来议员这里，大家拱手来，互相请安问候，来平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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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真紧吼！这咱已经开始大降节，也要准备到圣诞节。咱伫顶礼拜感恩节迄个参会了，咱兄弟大家同心合力，有人来接玻璃饼扫，有个人来接桌椅啊，来布置着圣诞树，花环，依据咱原顶的叮叮咚咚，互咱教会有迄个迎接圣诞节的气氛，咱不管人嘛有做起来。虽然咱无法度甲福光教会较大间来比，但是我觉得我们这个很温馨，对不？对不？对。咱家己做都要大声讲对不？对。插画真水，我们的插画们都很有质感。我刚刚我们是不是那么商业化？我发现那太商业化，它当初已经变成一个拍照景点了。这不是不好啦，只是说我觉得我们是比较出自内心来经营着咱的教会。虽然是细间，但是咱感觉真温暖咱大家兄弟安尼，路有路的好处像咱四节永远都是爱吊这咱较目睭较内，就爱来绑迄个锁啊迄个右锁啊。无我是迄个老花眼是绑拢无啊，绑甲用着要安尼就要发圣地安尼无迄个等待是真经大家安尼咱的兄弟来布置咱的圣诞树，用甲互咱足有这个气氛的，玻璃漆甲足清气咱大家拢有看到。咱还佫有要来的圣诞节暗会，咱家己咱大家来备办心，来各尽本分，迎接主的圣诞。感谢主，来，这是咱来吟煞尾篇的诗399首，圣诗399首，咱起立大家来吟。咱就爱伫平常时时时刻刻心存仰望上帝大权能来显明，等待上帝的旨意得成。
也伫生活中间，咱善用咱的温素，咱成做上帝忠心的奴仆，用咱所讲所行，将上帝的疼痛恩典，甲咱四周围的人来分享。愿主赐福保护恁，愿上帝已经变救恁，也用慈悲款待恁。愿主上帝常常看顾恁，守护恁平安。阿门。